的时候那个厨房的。我一直有个梦想，想用岩浆烤肉试一下，很难实现啊，亲。我们现在呢就要去探索一下凡尔纳小说《地心游记》里的地心是什么样子的。冰岛这边的停车场好啊，都有这种加水的设备。下好几天的雨，又下雨又刮风又降温，就是主打一个天气之子。但是不会磨灭我们俩对于这个冰岛的热情，所以今天我们继续出发。起来了大雨。现在呢，我们前往的是斯麦山半岛，这里呢是白日梦想家拍摄地，还挺有勇气的。天呐，刚才加油站加不了油，现在车里马上就没油了，而外面下着大雨。在冰岛呢，你把车停在路上，哎，没有油了，是会得到高额的罚款的，不可以停在路上。万幸，车里还有一桶油。哇，快点，别进水了，亲！慢点。还好有这玩意儿，加完了。我们的备用油箱在哈萨克斯坦买的，还好买了一桶。哇，这风。吹呀吹呀，我的骄傲放肆，我吹也吹不回我纯净花园。你在跟伞搏斗吗？这个教堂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了。哦，1703年的时候建了这个教堂。番茄炒蛋，看到这个教堂，我突然想起一首歌。我们现在呢就要去探索一下凡尔纳小说《地心游记》里的地心是什么样子的。我一直有个梦想，想用岩浆烤肉试一下。你这个梦想很难实现啊，亲。我们有马肉，上去看看，真的能行吗？走。对，行。这边很漂亮啊。说这个半岛啊是一个冰岛小缩影，在这里可以看到冰岛所有的地貌。下一天万一我们实在这路好难走啊，就是没有铺路。然后旁边呢上面是山，今天又下着雨，有点危险。怪不得过来的时候那些车看着我们。太厉害了，这大风大雨天的，还穿着短裤，好酷哎！那真的是太酷了。来之前不知道这边怎么这么危险啊！这怎么有路吗？你能看到路吗？我的天，这个坡怎么有这么陡啊！我的天，这是考验谁呀？这是考验小白胖。讨厌刹车片儿。这家伙，慢点。慢一点啊，然后反正方向盘。哇哦！这是坐过山车呢，搁这。前面就是这里的火山了，《地心游记》里的地心入口。勇敢的少年啊，快去创造奇迹！陈师傅一个人孤独地走在冷风中，怎么样？太冷了，是不是旁边那座山哦？又碰到他，他跑得好快啊，他比我们开车还快。Are you okay? Yeah, I'm just going back down now. 哇 ，so cool！ 看来这个地心入口脾气比较暴躁啊。不愧是地心入口啊！看到火山了，火山这里呢又冷风又大，完事儿呢还没信号。小心！这还能在外面烤肉呢？烤！太大风了！这个风肯定是不能在外面烤马肉了。回去，我回头。看一下这个冰，这里是好深好深的冰啊！哇，上面这个湖居然有这么深的冰。哇，天哪，得救了！看了一个报道，说是2个中国情侣来冰岛旅游爬山冻死了，夏天的时候。哇天，这真的是，这可不敢乱爬呀。还好是有车呀，但是这个车里油只有10升油，赶紧回去加油吧！天哪，真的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这个下的其实算是雪了，这边已经是零下了，特别冻傻了。
我的天，太冷了！主要是在山上嘛。我们现在去草帽山，这条路真的是未曾设想的难走，旁边就是万丈悬崖，天哪！天哪，这是我们白胖可以过的路，这个路有点深啊，行不行啊？这个？可以。好，冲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这个路的碎石有点多呀，这路我都看傻了。骑虎难下。退也退不了，旁边还有这种大石头。这边下雨应该挺容易落石的，你看这石头都落到中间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这种紧张感让我想起来之前阿里中线无人区了，也是因为没什么人，气候恶劣，你们懂的。慢点开。忘记阿里中线嘛，还没这么冷。这云飘的这么快，是这样走吧？感觉没有路了要。哎呦我天，未曾设想的道路，我的天，紧张的我有点脚趾抠地了。这还是个斜坡，斜坡还有拐弯，还有下面还有石子，搁这叠坝。开局地狱难度，它这个特别深。这个天儿啊，这个路哪适合小白胖走啊？慢点开，慢点儿，这路。哎，前面的云快速飘过，他说 A few minutes later， 终于从这个火山下来了，下面是他们的小镇，感觉他们对面就是海了，让我想起《星际穿越》了。《星际穿越》的确是在冰岛拍的。终于让我们在这个镇上找到了加油站，就是这里的油大概是303一升，人民币15.9块。冰岛油应该是欧洲里面最贵的，因为它运输比较困难。先加15000的吧，15000差不多有一个49升。这边都是自助的，就是你插信用卡就可以加油，也有加尿素的地方。AD Blue 太厉害了，他买了2个冰淇淋。好的，好的。1395。干杯！干热狗。干热狗，哎呀，这冷天吃个热狗可以的。冰岛的热狗还是很好吃的，这一个在这是34人民币，一般它的价格在29人民币左右。这雨，我隐约看到那个小房子了耶！这不是我测视力的时候看到那个房子吗？啊，这个你熟啊！这个房子好可爱呀，特别明显。但是它后面雪山被挡住了。就是这个小房子，好可爱。测视力的时候那个红房子。去抓只羊，去抓只羊。哇，他们在山上跑好快！开门，上去抓了个羊，小妖同学把门锁了。你要干嘛？这个港口的山看着好熟悉啊！是《白日梦想家》男主抢自行车那个港口。《白日梦想家》这个电影看过的人多吗？虽然说船变了，但是对面的山没有变，好神奇啊！我居然来到了男主抢自行车的这个地方。他在船上认识的朋友还对他讲一句话 ：“Stay gold, Pony Boy。”就这个电影有一个场景，就是他不是骑自行车嘛，然后他从港口骑自行车往这边走，就是这个草帽山。挺好的，那部电影让我重燃了对生活的热情，是我好几年之前看的，好梦幻啊！我真的肉眼看上去绝了。100块人民币，在全球物价第2的超市能买些什么东西？395个，哎，这算起20块钱，哎呦，可以啊，就你了。冰岛的姜也是一绝啊，999一斤，所以这里的姜汁可乐应该是非常贵。像这种当地的零食，像这个烧烤味的零食呢，一包就是298。这个气泡水2瓶是175，一瓶87.5块，可以拿一下。1公斤的鳕鱼是1895。当年英国人为了炸一薯条打冰岛，什么
莫名其妙的理由。这个898的，也是一个冰岛特产的食物，叫融化的羊腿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还有马肉卖，冰岛马肉。那你过来上学是从小学的冰岛语是吗？对，从小到大就是。那好学吗？对，3年级好学吗？那你在国内有先上一段时间吗？还是说过来才学的冰岛语？我过来才学的。哦，这样也可以。目前是这个马肉还挺便宜，才60多块钱。最近爱上了浓缩果汁，浓缩果汁配气泡水还挺好喝。今天买这些呢，一共花了7633冰岛克朗，差不多是400人民币。好自由。你看还有人在那搭帐篷。哎，这不是我们那个侧边帐吗？他们也喜欢用这种东西。又停到了一个房车营地。冰岛这边的房车营地就是车可以在草上面随便停，但是不能在苔藓上停，因为这里的苔藓很脆弱。交钱去，看看在这住多少钱。这边是房车呀、骑行的呀、露营徒步的呀，都要来到营地里才可以露营。营地里还有一个这样的小车车，哇，这个奔驰好老、好可爱、好有意思。这营地连个监控都没有，交费全靠自觉，就是自己过来交，而且它还这么远。其实我们开进来的时候也没有人拦，所以说这边真的就是可惜。很好，10点关门，现在没人，想交钱都没人收，我只好每天过来交费了。今天停在这里的空气还挺不错的，看那边的云，感觉好像趴着山要去哪个地方。这雨总算是停了一会儿。全师傅牛啊，他已经开始用鲨鱼肉救粥了。习惯了。溜啊！行，你是一点不浪费，厉害厉害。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关注我们，一起开始房车生活。完啦。